头呢都很长，然后一般在吃草的时候呢都是用卷的，他们的舌头假如就是他们的舌头，他们会用卷的把草拔起来。来到台南大厦附中的农牧园区，这群幼稚园的小朋友有机会近距离一面饲牛食草，一面听出特产保健科学生导览，在趣味当中来学习牛的品种甲饲养的重点，模样相当高水。当然，对这群主动报名参与导览的学生来讲，不只是一种学习，也是对家己吸收专业课程以后真好验收的机会。能让我们更了解自己学到了什么，还有介绍什么东西啊，然后也可以训练安排这种行程的那种时间规划，对动物的理解也很重要。大家如果对牛不太清楚的话，可能喂食部分都会有点问题，因为他们像是喂牛的时候，手要先放开，不然他们的舌头很用力，可能会把你手卷进去，会受伤。12年国民教育目前已经朝向素养导向，也是让学生爱对实作当中来学习专业知识，提早发现家己的优势甲能力。以挑战保健科为例，除了平时饲养管理以外，也需要引导学生有防疫保健甲动物医疗的观念。我们现在慢慢的把这些专业知识交给我们的学生之后，然后我们透过我们跟周边的各级学校，像国中、国小、幼儿园，好，那邀请他们来这里参访。那同时让我们学生在这样现实的环境里面，实务环境里面呢，把他的专业知识跟这一些各级学校的小朋友去做一个分享。从这个过程里面，他也会了解到说，他所学的是什么，未来他怎么去应用。好，这个是我们接下来希望说，真的把这个技职教育往下扎根。技职教育的探索，对国小已经到幼稚园的阶段，唔通看简单的饲牛食草，拢是学问了了。透过三下合作，提供学生更多元的体验。但新闻军及何乔邦采访报道。